站在台上的时候，这个东西越清晰的话，我觉得这些人们他越能够感受到说，哦，他知道，或者说，我认同他这些想法。它是一个歌剧院，然后我们是歌剧院下面的乐团这样子。你要去找到实习这个位置，当然有一些管道，比如说网络上有2-3个就是所谓的网站，他们会放比如说乐团要招聘的资讯，看他们今天是要找实习的人，还是要找约聘的合约，还是要找正式的职位，那你就可以自己去找，你就可以自己去那个 Fister 那边找你要的东西。比如你什么乐器的，你需要什么什么什么。我看了2个地方，其中一个叫做 Orchesterwelt， 那个就是一个应该是比较算是德国的网站，然后还有一个叫做 Muvak， 它就是 MUV， 然后一个那个点，然后 AC， 它有一个，它这是一个网站，这大家都可以 Google 到，然后这个感觉比较国际化一点点。这个地方就还我觉得更有趣的是，你可以上传你的履历。然后你也可以写你所有的东西，然后你也可以在上面直接投。那如果乐团想要找你的话，他就会寄他的那个 invitation 到你的信箱里。然后你也可以，比如说你跟他，我记得是讲你的需求吧，比如说你是中提琴的人，那你只要他现在有中提琴空缺位置，他就会寄信到你信箱说，我们这2天又有这几个乐团想要招人，你可以去看看这样。然后如果是德国当地的话，我们有一个DOV， 那个是 Deutsche Orchesterverein， 就是德国乐团的联盟。那他们都会出杂志，对，他们出杂志就是等于是给所有的音乐家，你可以知道最近发生什么事情，最近哪些乐团、合唱团正在发生什么事情。那个杂志的最后面就会有点像是那种报纸的分类广告，有没有？就会每个乐团就会说啊，我们在招什么人，招什么人，招什么人，然后你就可以去看，然后你就可以投你的履历过去这样子。相较来说，还有太多厉害的人了，所以我现在我就是小咖，所以就没什么真的什么 tips 要分享。但是我觉得最重要的事情还是音乐吧，就是最重要的事情还是音乐这件事情。如果你要拉一个乐团片段的时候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你必须真的知道这一段音乐在干什么，就是你必须真的知道说这段音乐它应该要长什么样子。你可以自己给它下一个标题，或是一个你觉得你感受到的东西是什么。然后你脑子里如果一直有这个样子的话，拉出来的时候，你演奏出来的时候，它就会真的是非常的自然的，非常的在那个意境里面。当然我说什么技巧或这是另外一回事，但是我觉得如果你的想象越鲜明的话，你给它的定义越明确的话，那你在台上的时候，你展现出来的东西也会越清楚，人家越能够接收到你想要表达的是什么。那这个就是我觉得很重要的东西，这样子的话，那这个东西就是看大家有没有缘分，或是有没有相投这样子。我自己是如果乐团片段的话，我是会去听不同的录音，因为有很多很好的乐团的录音嘛。那我就会去找一个我觉得不管是诠释上啊、速度上、整个意境上面，我觉得我最喜欢的，或是我觉得最舒服的。然后当然我也会问一下我的朋友、我的好朋友，或是我的老师说他们觉得这个怎么样？大家可以讨论一下嘛。久而久之，你就会有一个大概的感觉说，那我希望我的音乐可以长这个样子。那我就会把那些，比如说我觉得适合的录音放在一个目录里面，然后有时候你坐车的时候或者这样你就听，因为我觉得最尴尬的事情是你在台上拉乐团片段，就是你自己一个人啊，很干，对不对？所以而且你就想说，要怎么开始啊，很恐怖。最好的方法就是你想象你自己是跟乐团一起，然后你那个声响是在耳朵边的话，那你做这些东西就会很容易了。我先讲那个乐团的分级制度好了。德国乐团是有分级的，就是我们分 A、B、C， 然后在 A 上面还有一个叫做广播乐团，就是各地的广播乐，大家都会知道，什么巴伐利亚广播乐团啊、柏林广播乐团啊、北德广播乐团，就是这些，他们自己也有一个广播乐团的制度，这样子，就是他们自己有自己的合约这样子。那当然，柏林爱乐就不用讲了，你就金字塔的顶端，对。
然后接下来就会开始把德国乐团分 A、B、C、D。那这个级别就是跟编制，比如人数多少，然后所在的地方，然后当然就是经费嘛，他们每个城市经费，诸如此类一些条件限制，然后去分级。我在歌剧院呢是 B 的级别，所以其实我们薪水也没有很多啦，可以吃饱穿暖，就不会饿肚子。对，像我们单身的人就是缴最多税的啊。所以你全部扣完之后，你剩下的可能50%几之类的，50几、60这样子。但是大概每2年会跳1级，可能也没有很多，但是就是会再升一点、升一点、升一点这样子。比如说你薪水税前，他会开始扣嘛，比如说税扣掉了，然后再来就会扣你的退休金，他会帮你就是强制的存你的退休金这样子。然后再来还会有，比如说如果是乐团，然后就会有类似自己的，也是算是专门给乐团的团员的退休金的一个机构，就也会从你的那个薪水扣掉这样子。Okay. 然后接下来就还有健康保险，是你的雇主跟你一人付一半，所以你的那一半他也会从你的薪水中扣掉。还有这个东西就是失业救济金。这个也会再从你的薪水每个月扣掉一点点，扣掉一点点，那就是以防说你之后如果失业了，那政府会给你1年的就是薪水这样子。如果是比如说像自由音乐工作者的话，德国也有另外的机构，就是你可以申请加入，有一点像是自己的工会吧，自由音乐工作者的工会这样子。欧洲真的很注重音乐工作者，我真的觉得算已经是很幸福的事情了啦。虽然说可能没有很多或什么，但就是都是有想到这些部分这样子。我们从3月中开始就是停止所有的演出跟排练，开始很惊慌嘛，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所以我们就完全是停工的状态。然后一直到6月的时候，渐渐好像觉得有一点点趋缓了。然后那个时候开始，德国就开始有一些措施了吧，比如说有一些很严格的规定，比如说比如说保持距离嘛，比如说2公尺，什么1.5公尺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乐团就是在 Corona 之后召开了一次的会议，然后就把大家聚集在一起说，我们希望下一个乐季或是6月开始，我们的方向是怎么样。比如说，他们都是以就是平方米来计算，这个面积之内只能有1个人。比如说多大的范围只能有1个人站着演奏，或是坐着演奏这样子。当然，现在就弦乐器就是不可能2个人一起共用一个谱架。然后我们所有的1个人1个，然后我们编制都减半，所有的编制都砍到非常非常少。我们有所谓的短工时，就是 Kurzarbeit， 就是说你减低你的上班的时数，这是一个预防破产的方法嘛，就是跟政府申请说，我们现在就是因为这个危机的关系，所以我们降低工时，这样子。然后比如说像在暑假之前，甚至如果有观众的话，管乐是不能演出的，因为怕飞沫会传染。然后合唱团也不能唱，这完全都不行，只能弦乐，就是只有弦乐在的时候才可以有观众入场，不然其他都是要 live stream。我现在也很期待，因为我们下礼拜要开始上班了，然后当然所有的编制都是减半。我们6月的时候有进行了几场音乐会，但是我们有被排到，我们中音只剩下3个人，那就是1个人，比如说首席在最前面，然后在他的2公尺后面呢就是副首席，然后在另外一个2公尺的旁边呢是另外一个凸体，所以大家就是一个三角形。然后据说就是排练非常的困难啊，因为大家都隔很远啊，你都听不太清，很难听，很难整齐，或者听清楚之类的。OK， 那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刘欣怡，就是愿意花这个时间跟大家分享她这个宝贵的经验，我真的觉得非常受用，而且听完我都好想要去德国当音乐家。OK， 好，那我们今天就谢谢刘欣，然后谢谢，然后大家如果有问题都可以 email 给他，他非常乐意的为大家解答。OK， 那我们今天就先这样，不要忘记订阅我的频道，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。OK。那开小铃铛，开小铃铛。OK， 那我们就先这样咯，拜拜。拜拜。